是不是很困？一朝被蝎咬，10年怕甲子。除了刚满18月的那种，对于胡猛来说，被夹这种事只是偶尔发生，不过经常偶尔。夹归夹，痛归痛，肚脐饿了怎么弄？问我也是东特弄，但胡猛可以仗着与平头哥非亲非故的关系，让小蝎子知道什么叫做我的规矩就是规矩。开口闭口劝之从良，吃到嘴后那是真香，嘎嘣脆，鸡肉味，就好比意大利面拌42号混凝土也是嘎嘣脆，牙稀碎，不建议尝试。相对干饭来说，胡猛更喜欢站岗放哨，这是站着放，这是躺着放，这是离原上放。那么除了站岗放哨，就没有什么别的梦想吗？比如罗密欧与朱刚烈之类的情感生活，我可以用我入党时的眼神告诉你，在胡猛的新华字典里，没有为爱流泪，只有干饭也不能寐。白天那是昏昏入睡，像极了没有房贷的我，存款也只有6位数，密码空空如也。当然，一个人如果没有了梦想，那和无忧无虑有什么区别？你看，他们就是典型的模范，年轻就是好，倒头就睡。不过这种状态1个月也就持续那么30来天，很是让人羡慕。接下来我们看个花里胡哨的小别致。这是孔雀蛛，据不完全统计，全澳大利亚只有澳大利亚有这种蜘蛛，它的体长更是达到惊人的 0.05 米。目前性别暂定为雄性，那么是雄性就有个坏毛病，喜欢在雌性面前显摆。终究是雌性放下了最后的矜持，然而雄性却不以为然，试图欲擒故纵，你越追他越起劲，你再追他更闭个胆。What are you 弄啥呢？皮得很啦，这感情走向也是扑朔迷离，眼下也就一夜之隔，不出意外的话，那就意外的拿下了。这个场景对于我这条9年义务教育漏网之鱼来说无法描述，懂的自然懂，是吧？不过完事后，雄性孔雀蛛还得留点什么做纪念。没错，把命留下，不是因为刚刚戏耍的报复，而是单纯的馋他身子，但白质满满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我是云子。上次谁说要看海的？这就是海，喜欢什么告诉我，我不一定照办，但好使。